欢迎收看本节目，我是主持人小金。12月13日讯，北京时间12月13日凌晨4点，西甲联赛第13轮，皇家马德里主场迎战马德里竞技。上半场比赛，本泽马抽射中柱，卡塞米罗头球破门，卡塞米罗奉倒，费利克斯染黄。下半场比赛，拉莫斯任意球直接射门，被人墙挡出底线。勒马尔绝佳机会推射击中边网，卡瓦哈尔外围抽射造成奥布拉克乌龙，萨乌尔远射打偏。最终全场比赛结束，皇马主场2-0战胜马竞。比赛开场第6分钟，皇马率先发动进攻，克罗斯中场送出过顶传球，本泽马禁区内将球移作后被萨维奇解围，莫德里奇外围迎球一脚低射稍稍打偏。第10分钟，皇马险些取得进球，马竞后场出球失误，卡瓦哈尔前场断球后横传，本泽马外围闪开角度后一脚抽射，皮球被奥布拉克扑了一下后击中立柱弹出。第15分钟，皇马获得角球机会，克罗斯右侧角球传中，卡塞米罗禁区内高高跃起头球破门，1-0。主场作战的皇马率先取得领先。第25分钟，马竞获得角球机会，卡拉斯科左路角球直接转向球门，皮球被库尔图瓦飞身扑出。第36分钟，费利克斯连续扣球过人后边路突破，随后被卡塞米罗奉倒，裁判向卡塞米罗出示黄牌警告。第38分钟，本泽马前场断球突破后横传，莫德里奇分球右侧，巴斯克斯跟进四传四射，皮球被奥布拉克没收。半场战罢，皇马主场暂时1-0领先于马竞。下半场一边再战，第46分钟，卡塞米罗在拼抢中与勒马尔相撞受伤，随后经过短暂治疗后继续坚持比赛。第50分钟，马竞后场传球失误，本泽马得球后回传，克罗斯弧顶处被科雷亚放倒，裁判向科雷亚出示一张黄牌。第52分钟，拉莫斯弧顶处任意球直接射门，皮球击中人墙飞出底线。第52分钟，皇马获得角球机会，克罗斯战术角球发出，费兰门迪外围迎球一脚抽射，皮球高出横梁。第55分钟，马竞前场送出直转， M 略伦特右路下底扫传中路，后点无人盯防的勒马尔迎球左脚推射击中边网，马竞错失绝佳进球机会。第63分钟，皇马获得前场定位球机会，克罗斯任意球传中被头球解围，卡瓦哈尔外围胸部停球后一脚凌空抽射，皮球击中立柱后打在奥布拉克身上弹入球门，2-0，皇马主场2球领先。第76分钟，科克左路送出长转转移，特里皮尔直传，萨沃尔外围晃开角度后一脚抽射，皮球稍稍偏出球门。第81分钟，勒马尔左路突破后转中，萨沃尔后点头球攻门，皮球被库尔图瓦扑出。第90分钟，本泽马禁区内得球后分球右路，巴斯克斯跟进小角度抽射，皮球被奥布拉克飞身扑出。最终全场比赛结束，皇马主场2-0战胜马竞。球员评分，赛后评分方面，送出助攻的克罗斯得到全场最高的8.1分，取得进球的卡塞米罗得到7.7分，紧随其后，造成对方乌龙的卡瓦哈尔得到7.3分。马竞方面，洛迪得到全队最高的6.8分，孔多比亚得到6.7分。比赛阵容，皇家马德里4-3-3，一减库尔图瓦，二减卡瓦哈尔，79阿森西奥，5减瓦拉内，4减拉莫斯，23减费兰门迪，10减莫德里奇，88F 巴尔维德，14减卡塞米罗，8减克罗斯，17减巴斯克斯，20减维尼修斯，79罗德里戈，9减本泽马。马德里竞技3-5负二，13减奥布拉克，22减埃尔莫索，18减费利佩，46勒马尔，15减萨维奇，21减卡拉斯科，46科雷亚，16H 埃雷拉，46洛迪，6减科克，14M 略伦特，23减特里皮尔，7减费利克斯，60萨乌尔，9减苏亚雷斯，73孔多比亚。编辑：姚凡。
今天的节目就到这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点击订阅收藏不迷路。